老师，陈果、唐天、浩轩的作业都没写完，连戴英林的作业也都没写完。都怪陈果，怪戴林。你们两个答应我的。陈果，你那是一种病，得治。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那你坐的椅子还是我擦的呢。同学们，虽然他们四个没有写完作业，但是呢，这个理由是很充分的。而且，我们是不是应该感谢他们四个呀？怪不得今天教室这么干净呢，是不是啊？嗯。不过呢，学生的任务就是要完成作业。虽然你们四个做了好人好事，但是老师还是要惩罚你们。唐天，这是我爸爸从法国带回来的玩具，你玩。七八岁的时候得到两三岁想玩的玩具，又有什么价值呢？我早就玩腻了。不让我玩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请让一下。哼，真的不理他呀？他不是我们这一边的。丹林，你忘了上次他在写小组汇报的时候说你在上课的时候偷偷化妆？记得呀，难道涂个唇膏也算化妆吗？可是他，你忘了你上次上课偷吃零食，他直接告诉老师吗？好像是吧，下次再也不跟他说这件事了。看到了没？他根本就没把我们当成好朋友，他是老师的好朋友，电视剧里面都是这么演的。我们要一起对付他，我们可是一国的。如果你帮他，那么你就是小跟班，不对，你本来就是。如果你站在周娜娜那一边，我们就不能跟你玩，对不对？沈姐不开心啊？哎呀，没有，天天在家待着没事干，想找份工作。找工作？嗯，你可别逗了，你看看你这夹着东西，这包，什么工作能买得起呀？我这些东西啊，都是我在升天天之前我自己买的。那时候我挣钱可比老唐多多了。哎呀，哎，你站着干嘛呀？坐呀。啊，我那个找你有点事儿商量，就我上那个广告啊，有几身造型不合适，需要补拍。哎呀，我都说送给你了，你还不？那不挺贵的东西，怪不好意思的。哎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？你不要呀，我也扔了。别！你还有什么要扔的？这袋子有点小。我想跟你们一起玩。我好饿呀！我没有吃饱，我妈妈早上给我带包子了，我回去拿。啊，对了，我这有吃的，浩轩你不用了，吃我的吧。嗯，好。嗯，好远呀，你们要多等我一会儿。我这很好吃的，你看是薯片哦。嗯，我闻闻就行了，我可不想他们不跟我玩。好家伙，就我这样。咱个老百姓呀，今儿也真高兴。没事儿，本来呀我也想扔，就觉得房子太小都放不下了，只要你不嫌弃是旧衣服就行。我给陈天发个信息，让他赶紧过来搬。哎，梦梦，你
说你老大不小的了，就没为自己想过呀？你和你们家老陈两个人赚多少花多少，这以后怎么办呀？你们家陈果还得上大学呢。我们也想存钱呀，所以我跟陈真的不就是有什么赚的就都去干吗？娜娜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我们现在长大了，要自己解决，有什么事情就不能老是和老师说了呀。我妈妈告诉我，什么事情都要告诉老师，要听老师的。可是我觉得，同学之间的一点小事，私下和他说，不然当面说出来多没面子呀。我不知道呀，我不知道呀，陈果，你快帮我想想办法吧，他们都不跟我玩了。你别急，要不然你装病吧，你病了他们也许就会原谅你了。可是装病我妈妈就会把我请假，就来不了学校了。你说的也有道理，要不咱们再想想。好。哎，这天要是成了，咱能赚好几万呢。真的？啊，那太好了呀。我之前正好看人家大衣，想买好久了呢。算了，我也不缺什么衣服，都买了留着。嗯，老婆，你转性了，不买衣服了？哎呀，这还不是为了咱们家果果吗？老婆大人，你在我心中变美了，也懂事了。那可说呢。哎，那你说，这果果怎么不跟咱们说心里话呀？他不会得自闭症了吧？哎，刚说你懂事，他不懂事了。果果还不够跟他说心里话，那分析起事情来有条有理。第一步，不和他们说话，不要和他们玩。第二步，不能主动去找他们，无论发生什么，要永远一个表情。怎么了？他一整天都没有理我们，人家还想给我肉吃，连看都没有看我。我听说这叫自闭。自闭？自闭是什么？哎，这个你们就不懂了吧？自闭就是把自己关起来，不跟别人说话，也不听别人讲话，而且呀，不跟别人玩。不可能，他今天好好的待着。我觉得应该是傻了吧。你别打岔，陈果，你继续说。自闭应该是把自己关起来啊，可是他好好的，我觉得明显就是傻了。你在肚子，枪毙你。停停，快点说，陈果。哦，那是因为别的同学不跟他玩，所以他得了自闭。嗯，肯定是傻了。不行，我是班长，老师说了，班长也要照顾其他同学，我要原谅他。可是万一他是装的呢？我妈天天说我爸挺聪明的，就是装傻。我告诉你们，自闭症很可怕的，万一严重了会死翘翘的。苍天，我们不能再不理娜娜了，不能让她死，我们一定要和她和好。好吧好吧，算了。但是万一他真的傻了呢？就算变傻了，再傻也没有你傻。嘿，班长，你给我等着！李部长，
这是忙什么呢？哎，我可是大老远刚从伦敦飞回来的。那你应该很累吧？去洗个澡休息一会儿吧。这个是我叔叔从外国带回来的。妈妈，你看这个发卡多漂亮，我把这个送给你。你这么安静，我才是安静美男子呀。再不当众指责你们了，你跟我玩吧。我早就知道你是装的了。你是装的。但我以后不装了，你们就跟我玩吧。我愿意跟你玩。我也愿意。我可没原谅你，唐天。大家都愿意，只有你一个人。别那么小气，原谅他吧。不会呀。以后再也不当众指责你了，你就跟我玩吧。我这么完美，哪有理由让你私下指责我呀？山花美丽芬芳，那一声啼哭唱出妈妈的心房，咿呀呀学语跌跌撞撞，你闪闪学步撑起爸爸的希望，像清晨的朝霞明亮，快快长大，高高飞翔。就是爱的天。